极端气候也在各国肆虐。来看到意大利的东北部这个蒙扎，在24号出现了暴风雨。画面上呢，可以看到这强风豪雨跟闪电从早到晚都不停，大树呢都被吹翻了，停在路边的汽车也受损。而当地的气象局警告，包括了蒙扎、米兰跟周边的地区，25号会持续出现风雨交加的情况。其实呢，过去这1个月，意大利南部的温度一度是飙到将近47度，而意大利的北部呢，最近也多次降下冰雹，可以说是各种极端的天气都在意大利出现。Hello， 我是庄慧琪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